我爹的船怎么还不回来？听说你爹今晚船上拉了一批漂亮女客，怕是撞上那江底的怒江鬼伯了。鬼伯是什么？上了选秀船就得守王府的规矩，敢夹带私货剁手！这穷酸样，还妄想飞上枝头，算你干净，滚进大仓！多谢嬷嬷酒。你也配站好铺位？本小姐可是有荐书的，等进了王府，我就是主子。你这下人只配给我端洗脚水，快滚！陆成远，我哥在你们底仓办货死了，说好的10两抚恤金呢？方姑娘，凡事好商量。商量个屁！今天见不到真金银，姑奶奶卸了你的胳膊！这船上不太平，你乖乖听话，我会像以前那样护着你。我都听陆大哥的。今天风大，职业肯定冻死个人。怕什么？咱去楼梯口喝口小酒暖暖。这帮姑娘关在里面也翻不出浪。水流怎么倒卷了？咱们被卷进百鬼潭的死地了！老家伙，瞎喊什么？船要翻了！船要翻了！外面的人都淹没了吧？还不快来救命！我要回家！我爹花重金买剑书，不是让我来送命的！都给我闭嘴！王府的规矩！死地，我们误入死地了！这是弄江鬼伯的地盘。你胡说什么？就是河神，几百年前战败淹死的邪神。河神发怒的时候，必挑一名女子做新娘献祭，不交出活人，咱们全得被拖进江底为王吧！陆大人，你快下令把船开出这鬼地方啊！陆副使，老船工所言可是真的？风浪太大，掌舵的兄弟已经控制不住了。或许真如传言所说，是河神发怒了。大人，不能再让带刀的兵也守在下面了，刀兵带上，会彻底激怒鬼伯的。既是河神发怒，人力不可逆转。传我命令，把守底仓和各处要道的守卫全部撤离，不要触怒神明。为了保护各位姑娘，从现在起下达宵禁令，没有特殊情况，任何人不得踏出大仓半步。小姐，你看见什么了？一盏灯，来索命的幽冥河灯，是河神来找新娘了。看不见就没事儿，王爷天皇贵胄，福泽深厚，这点贵气定能镇住这些脏东西。镇个屁！贵气能当命用吗？不交个活人出去，我们全得被拖进江底为王吧！你这个下人，敢咒王府，信不信我现在就活剥了你？一定是何彩莲这个丧门星触怒了河神。翠儿，
把他给我拖出来！不是我，崔小姐，求你放过我！我瞎眼的爹还等我拿月见赎身啊！把你交出去，咱们才能活。诸位小姐，先生好。神明要选新娘，凡人插手可是会遭天谴。住手！你们疯了吗？不是他，就是我们！你想替他去死吗？不要！救命！不要！各位病人，我是活生生的人啊！走开！救救我！沈姑娘，不献祭他，河神会把整条船生吞活剥的。为了大家，你去死吧！河神老爷，您拿了命就息怒，求您放过我们吧。姑娘们受惊了，来人，好生护送她们回舱歇息。江上夜风大，无故就不要再出来了。快走，赶紧进屋。下令不许任何人靠近底舱，自己却频繁进出。那底舱里到底藏着什么？是他命薄，怪不得我们。小姐说的对，现在河神收了祭品，我们安全了。对对，风浪听着好像都小了，河神老爷显灵了，咱们活下来了。为什么还有？何彩莲刚被扔下去，就来第二盏河灯，难道我们就干坐在这里等死？闭上你的嘴！河神发怒，选上谁那是修来的福分。谁敢再多嘴冲撞神明，我现在就禀报主事，把你先填了浆。第二盏河灯已至，里面的女人们受了惊，定会像没头苍蝇一样到处乱撞。加派人手，把舱门给我看住了，别让他们跑了，冲撞了河神。木质齿轮，定时激活拨片，这是要利用江水流速定时点燃。哪来的河神索命？这分明是人为制造的杀局。底座有火药的痕迹，明显的打磨痕迹。为了保护各位姑娘，从现在起下达宵令令，没有特殊情况，任何人不得踏出大舱半步。把舱门给我看住了，别让他们跑了，冲撞了河神。先造神鬼之说，制造恐慌，再借天灾水流杀人灭口。陆承渊，3年前你也是这么害死姐姐的吗？什么味道？这味道跟那催命的河灯一模一样。是你，这气味就是从你身上传出来的。这么说，你就是河神选中的下一个新娘了？你现在满身香灰，想拉着我们给你陪葬吗？不是我连舱门都没出过。都没了规矩吗？
谁敢私下互殴，统统掌嘴！嬷嬷看清楚了，这是河神索命的印记。罪过，河神显灵，谁也救不得你。不把他交出去，我们都得死。我要连累一船的人。这分明是白日里陆承轩祭祀水神的香灰，提前在墙角涂抹标记，借这帮人的手杀人灭口。我要见陆大人。回去！大人，大仓又要闹出人命了，要制止吗？把舱门打开，给他们腾出一条路。再这般下去，王爷那边怎么交代？记下，待选女子济世，突发急症，暴毙。快，把他扔下去，平息河神之怒！一群蠢货！那香灰分明是白天祭祀时。陆大人有令，给他们腾路，任何人不得插手阻拦，退下。都怪我，江上突生暗流，连救人都来不及。从今往后，陆大哥护着你，有我在，你姐姐在天之灵也可以安心了。姐姐，事发当眼竟是枯水期。姐姐和我在水里长大，水性极佳，怎么可能在风平浪静的江水里溺亡？当年你用你我的私情百般安抚，实则是为了掩盖灭口的真相吗？陆承渊，你就是杀我姐姐的真凶！带着你的香灰去给河神当新娘吧！站住！站住！下去吧。刚刚掉下来什么东西？交出来！好了，都让开吧。还是这和从前一样胆小，把他抬回舱去，免得再受惊吓。原来他也看穿了神明杀人的假把戏。我爹是漕运司贱货小吏，上个月我爹和季大人双双离奇暴毙，我散尽家财买通老仵作，才从我爹胃里抛出这枚血液。他死前最后查的陆承渊押送的官船，这船绝对有见不得光的勾当，我上来就是要查出真相。看你刚才要我命的狠劲儿，可不是什么来选秀的娇小姐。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不如联手。季明霜用命保下的是这艘船吃水线与载重的异常机密，想来两位大人也是因此而死。严丝合缝，我爹这枚血印底座的暗记编号，恰好对应这笔最大的出库记录。普通选秀船吃水极浅，但这艘船却要重得多。3年前，我姐姐想必也是因为识破了他的秘密，而被他灭口。哪有什么河神娶亲，他这是要把我们这些知情人全部沉江，毁尸灭迹。风雷雨夜，后舱走廊有10个呼吸的盲区，尽头那条废弃通风管直通底舱，但那管子深达3丈，直上直下，全是铁锈青苔。你我不会武功，摔下去必死无疑。鸡巧飞爪，你果然不是寻常女子，我没看错人。去弄出点动静，引开铁卫，然后立刻来通风口找我。
交给我。糟了，水管爆了，快拿沙袋来堵！底仓要是进水毁了密货，陆大人能把咱们活切了！都动手！这么重的硫磺味，底仓有黑火药。搞定了，铁味全被引开了。抓紧我下。还能坚持吗？能。雨下的这么大，还要死守在这阴冷地儿，真是晦气。你懂个啥？少抱怨！陆大人交代的可是要紧的密货，把门看紧了。切，不就是几箱陈铁吗？至于防贼似的，防着上面那些女人？陈铁，要是让上面的人瞧见里面装的是什么，你我全得掉脑袋。别磨叽了，走。上面什么动静？是不是有人？过去看看。奇了怪了，刚才明明听到有动静。行了，这底下全是老鼠，别自己吓自己。赶紧去前头巡逻，陆大人马上就来验货了。造孽呀！陆大人非要今夜全搬去暗町，这要是被人撞见，老汉儿我10个脑袋也不够砍的。是那个带头疯喊河神娶亲的老船工，果然是他。白天装神弄鬼吓唬大家，全是为了替陆承渊打掩护。他怀里抱着的箱子贴着官印封条。燕回，我们现在去把他绑了，逼他招供。不行，打草惊蛇。陆承渊会立刻杀人灭口。先摸清底仓的核心秘密，拿到了铁证，他就算长了10张嘴也抵赖不掉。跟紧我。素月，搭把手，帮我压住箱角。好，你用力。这是盐。纯度很高，这是官府严禁私贩的官产大青盐。一个王府点选副使，竟然在官船底仓藏了这么多私盐，有意思。高密度火药，这么多，足够瞬间把整艘船连人带木头炸成齑粉。兵部军弩、私盐、火药，这可是抄家灭族的死罪。这底下是空的，素月，把火折子拿近点儿。好隐蔽的暗格，恐怕这里面藏着的才是陆承渊真正的秘密。还没撬开吗？巡逻的铁卫每个半坤钟就会折返一次，再不快点就来不及了。这是兵部专用的7巧连环扣，内部齿轮一环扣一环，错一针整把锁就会彻底咬住。辛丑日，黑市私盐8000斤；甲子日，出库军弩300把，折算足金3000斤。这是陆承渊洗钱的阴阳账。陆承渊啊，陆承渊，你口口声声说自己出身寒微，两袖清风，我真是从未认清过你。难怪这艘普通的选秀船吃水这么深，底仓的压舱石早就被他神不知鬼不觉地换成了黄金和走私的货物。他打着河神娶亲的幌子，对全船实行宵禁，分明是为了掩人耳目。
在夜里偷偷转移这些。都给老子动作快点！开启木板，拉上去！快藏起来！不长眼的东西，把箱子盖死！要是漏了一丝风，老子让你不好受！别管其他杂货了，私盐和军弩都扔下，把黄金全部转入船尾的逃生小艇。今晚必须结束所有动作。大人，那其余的货，那可是值万两白银啊！这个劫光眼还要留着那些笨重物件，是等死吗？明白，大人。那船上那些秀女，还有这些知情的苦力，怎么处理？处理什么？全部沉江，去给河神做新娘。去，把周九豪那个老东西给我提过来。我有要事找他。这样火急火燎的烧信，绝对出大事了。钦差设卡拦截，严查官船。难怪钦差在前面堵截，他这是狗急跳墙，打算乘船脱身。走，带上账本，那几个蠢女人还在大仓里等死呢。老东西，看准了水线，在水线略上的位置，给我打5个透水孔，敢漏掉1个，你就不用上岸了。大人，真的不能再凿了，再凿底舱就吃不住劲儿了，水一进来，整条船半个时辰就得沉啊！继续凿，再敢停一下，下一刀开的就是你的喉咙。大人，这计策好，只要从上面一拉，扯掉木楔子，5个窟窿同时放水，这破船一炷香的时间就得沉。大人，货全都装进逃生小艇了，1箱没少。说好的50两工钱，您看？要工钱没有？老子赏你1根铁链。再绑块分量够沉的石头，沉到江底去，怎么样？照这样下去，我也得交代在这儿。不行，我得想个办法。哼，这个狗仗人势的东西！啊！我的眼睛，老东西！老子要活剥了你！顺着地上的血迹给我搜，那老东西中了刀，跑不远，掘地3尺也要把他揪出来。是，守住底舱所有出口。陆大人，你想让老子当垫背的，老子就是死也要拉你这畜生垫棺材底。谁？再往前一步，老娘戳瞎你的眼睛！找死！不用你动手，这整条船的人全部都要给老汉我陪葬了。你把话说清楚，什么陪葬？姓陆的逼着我在底舱凿了透水孔，他杀了那些劳力还不够，他还要把我们沉船灭口。你说什么？他要沉船？大人，底舱的运粮竖井直通这间大粮仓，那老不死的绝对是通过滑道钻进这里了。您看这血，他果然在里面。开门。藏好，他们发现我了。
河神娶亲的谎话是我替你编出来的。底草的黄金是我带人搬运的，我替你瞒了那么伤天害理的脏事儿，你不能卸磨杀驴。是因为你帮我办了太多事，知道的太多，所以你才更不能活。啊！陆成渊，你这个恶鬼！处理干净点。把它给我倒吊在全船最高的桅杆顶上去。天亮之后，告诉舱里那帮没见识的女人，这就是私自出舱，触怒河神的下场。属下明白。都给老子听好了！河神已经降下天罚，看看这老东西的下场！谁要是再敢半夜不守宵禁，私自跑出来，江里的王八就是你们的归宿！死人了！放出去！我不当什么我们家了！天马，闭嘴！你想把河神招来，把我们都淹死吗？再叫，老身就抽烂你的嘴！小姐，小姐，河神老爷在上，我要听这贱人胡言乱语，我要降罪下来啊！昨晚是献祭，今天是挂尸体，这是一具被诅咒的铁棺材，谁也活不成，谁也活不成。周老头死了，咱们之前在底仓好不容易摸清的路线全没用了，接下来那姓陆的恐怕连饭都不会再给我们送。这根本不是天谴，是陆成渊在杀鸡儆猴，他想逼我们自乱阵脚。只要我们大家自顾着害怕，互害求神殿佛，就没人会发现他在底仓的勾当。根本没有什么河神，他从一开始就打算杀光所有人。陆成渊，你拿我当猪一样耍，还要什么食粮抚恤金？你害死了我哥，我要扒了你的皮！开饭了，都给老子老实点儿！拿这种喂猪的烂食来糊弄本小姐，瞎了你们的眼！把陆成渊给我叫来！你装什么金龟？别糟蹋粮食，想让老娘跟着你一起饿死吗？奸杂的东西，放开你的脏手！乱了，全乱了！王府的规矩都忘干净了吗？都给老身松开！你们早知道河神娶亲是陆成渊搞的鬼，对不对？方小姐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想套我们的话，好去向陆成渊邀功请赏？我是来找能活命的盟友。这是周九蒿抢来的小艇图纸，陆成渊已经逼他凿穿了底舱，这破船马上就要沉了。他这是要沉船灭口了，底舱里全是走私金条，他打算利用小艇把黄金全部转移独吞。这个人渣！既然他要我们填江，我们就抢他的金条和小艇。算我一个，不是他死，就是我们活。好。陆大人亲口对我说过，只要我听话，他会给我留一条生路。冰爷，看这里，这点微薄的心意您收下，求您开开恩，放小女子去见陆大人。我有天大的军情要禀报。呸！陆大人的名讳也是你这下人能叫的？给老子老实待着！嬷嬷救我！沈颜回他们要造反，带我去见陆大人吧。疯妇，胡言乱语什么？我亲耳听到的，带我出去见主事大人吧。这天大的评判头功，全归嬷嬷您。该死！柳惜春去告密了，铁卫马上就杀进来。冷静，
走廊狭窄，硬拼只有死路一条。一旦路城前拉开木楔，底舱漏水，马上会淹上来。你这穷酸的下民，敢惊扰我家小姐！别照了，陆承渊已经派人把船底凿穿了，要把我们全淹死垫背。想活命的话，就跟我们一起逃。少在我面前演这种下三滥的把戏。怎么，你自己不配嫁进王府，想拉我做垫背？老船工周九高尸体现在还倒吊在桅杆上呢，他根本不是遭了天戒，是被陆承渊卸磨杀驴灭了口，我亲眼所见。不过是个底舱摸爬的臭老头，没变没了。我爹是两淮盐运使，每年给朝廷供纳的银子能买下10条这样的官船，陆承渊绝不敢动我一根手指。听见没有？我家小姐岂是你们这些短命鬼能招惹的？快走！听不懂人话是吧？根本没有什么河神，他愿意信河神的鬼话就让他去。等船要沉到江底了，让他抱着剑书喊救命吧。陆大人，老奴给您揪出大仓里造反的祸端了。大人，谁人会知道底仓金条的事了？嬷嬷现在他们正要砸门出来抢您的逃生小艇。金条、逃生小艇，你们知道的还真是挺详尽啊。都是程嬷嬷让我说的。哦，程嬷嬷，是你？陆大人。什么金条小艇，老奴根本连个影子都没见过呀！是柳惜春这小蹄子，他猪油蒙了心，胡说八道，想害死老奴啊！哦，这么说，是这疯妇在造谣，故意乱我军心。既然底仓的秘密已经暴露，谁告的密还重要吗？全员抹杀才是最干净的。河神怒气未消，柳惜春。你就是河神选中的下一个新娘，来人，把这不祥的疯子拖下去！即将。放开我！什么王府选秀，兵爷们，你们真以为自己护送的是未来的王妃？我们在他眼里就是铺路打底的牲口，就是陪贪官睡的一起。转头在王府名册上，他只想写上暴雪2字。你们这帮辛辛苦苦卖命的兵爷，全被他当猴耍了。这不是真的，我爹花了那么多银子送我上船，可这艘船却要我的命啊！陆大人，是怎么回事？一派胡言！一个叫访司的贱籍，为了免死，什么疯话编不出来？你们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把这疯婆子扔下去！陆承渊，你这个小人，阴沟里的臭虫在幽冥地方等着你！下去吧！怎么？你们以为本官敢私动王府的秀女？你们真以为王爷不知道这些事儿？王爷要结交地方大员，要打点上下关系。有些个没名分的下人，本就是王爷默许拿来铺路打点的人情。名册上不写暴毙，难道写王爷结党营私？这疯婆子污蔑本官事小，可若是传出去，坏了王爷的名声，这船上可没人担待得起。陆大人，老奴对王府忠心耿耿一辈子啊！是那些小妇人造反，您再给老奴一次机会，老奴现在就去找他们的嘴！大胆颠奴，分明是你私受贿赂，暗中给这些女眷提供利器，故意放纵他们骚动暴乱。你意图谋反劫船，人证物证俱在。传我命令，女眷管事成事，意图勾结叛党掠官船，罪在不赦。什么？我没有，大人，您这是要拿老奴当替死鬼！我没有，大人，您这是要拿老奴当替死鬼！把这谋反的叛徒扔进去，和他的同党锁死在一起。没有我的手令，任何人不得靠近半步。陆承渊，王府不会放过你的！
吹上来，把锁眼和铁链全部焊死。外面的锁眼和铁链已经被铁枝彻底焊死了，把手骨磨断你也拉不开。活死了，活死好啊！谁也别想跑！就算门被焊死，只要老身还没咽气，这里也是王府的规矩，说了算。谁再敢乱叫，我现在就用白冷绞死他！程嬷嬷已经疯了。外面的兵爷，看清楚这上面的字，我是梁怀盐运使之女崔昭桑。放我出去！我的剑术！是你，就是你大呼小叫，惹怒了兵爷，王府的规矩全被你这臭丫头毁了！把你这带头闹事的献祭给河神，只要你死了，传枪就规矩了，大人就会开门放我出去。对，只要你死。放开我！放开我家小姐！这疯婆子！啊！你走开！翠儿，你醒醒啊，翠儿！规矩，让你守规矩，给我去死！不对劲，这不是疯了。陆成喵拔掉底舱的透水木针了，水压太大了，船底已经被彻底凿穿了。崔大小姐，别哭了，船要沉了，再不破门，我们全部都要给你的崔儿赔葬。还要发呆到什么时候？人死不能复生，他是为了救你死的，你还愣在这里，是要让他白死吗？什么王府剑术，什么燕商特权，全都是骗人的！本小姐要活下去。这木头太死，我一个人踹不开。这是防潮的大青叶木，崔兆堂，过来搭手，把底下的防潮原木抽出来。好。我来抬，小唐你踹。这里的焊缝有气孔，而且船体正在向左侧倾斜，底舱的水压正在往上顶，这里是最薄弱的出破口。船体倾斜角度变大了，等下一个浪头打过来，整条船会向左偏，那时候水流的推力最大。浪来了，听我口令，3、2、1，撞不开，根本撞不开，门太沉了！闭嘴！再来！不撞开都得死在这儿！我已经用撬棍卡住最薄弱的支点了，最后一次，对准我的撬棍，一起撞！命还真是大，连这铁棺材都没淹死你。可惜啊，陆大人有令，你们这些人一个不留。陆成渊个王八蛋，本小姐做鬼也不放过他！想要我的命，来啊！动手，拿下他们！反了你们了！上了王府的船，还想造反？去你的王府！穿身生铁王八客，真当自己是天王老子了？穿身王八壳吓唬谁呢？小谭，低头。
没用的贩夫，连几个女人都处理不掉，把逃出来的女眷全部给我往船尾赶！不合规矩，乱了，全乱了！没有老身的准许，谁敢在王府地界大声喧哗？排好队，都给老身排好队！王府选秀仪态第一，谁敢乱跑，老身要打你们的板子！一个造反的嬷嬷，也敢自称规矩？去地府守你的规矩吧，在这艘船上，本官手里的刀就是规矩。素月，我们走。素月，看那儿，那就是控制逃生小艇释放的终极闸刀。只要毁了那颗黄铜核心中枢，陆成渊的黄金小艇就彻底废了，他哪儿也去不了。陆成渊把最精锐的死士全调来护阵了，你只要踏出去半步，瞬间就会被乱刀砍死。都给我打起精神，都给我刀出鞘，弩上弦，死守铡刀，一只苍蝇，一片放叶，也别放过来。是。听着，我用飞爪去试着勾开那几个重甲兵的盾牌，你趁机冲上去强行破坏铡刀。既然已经是死局，那你就别怪我走一步险棋了。我数到3，我们一起动。1、2。素月，你干什么？陆大人，造反的逆贼在这里！燕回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非要来这里送死，和你那多管闲事的姐姐一样，真是冥顽不灵。你这畜生，还敢提姐姐！陆成渊，你还我姐姐命来！还命？这艘船上的人，今天全得去江底赔他。陆大人，我要拿情报换一条生路。宁素月，你疯了！我们说好一起。闭嘴！你这不知死活的传家女，还敢妄图破坏陆大人的逃生机关！你以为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我陪你玩这出复仇戏吗？不过是想利用你脱身，你还真当自己是救世主了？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你那死鬼姐姐命薄，你也该死！还给我！陆大人，小女愿交出所有物证，并检举沈燕回带头谋逆，只求大人开恩，放小女一条生出，带我上小艇吧。这船上最后一点能要我命的隐患，总算彻底拔除了。至于你这个不识物的祸端，你私闯禁区，意图毁坏观船机关，彻底触怒了河神。今天，本官就拿你来平息神爱。就在这儿献祭河神，把他给我拖上控制台。宁素月，我真是瞎了眼，竟然会信你这个卑鄙小人！敌人的敌人就是朋友，不如联手。燕回啊，当年在沈家船部，你爹教我识水深，你天天跟在我屁股后面，一口一个成渊哥哥叫得多甜，怎么如今落得这般狼狈？因为当年我瞎了眼，没看出你这披着人皮的畜生有多恶心！还在嘴硬？你以为凭你掌握的那点走私秘密就能扳倒本官？你那死鬼姐姐当年也像你一样天真，
结果呢？他临死前在水里挣扎，还在哭着求我，让我放过你呢。可惜啊，最后连他的尸体都被这怒江里的王八给啃得一干二净。求我呀，跪下来磕头求我。本官若是高兴了，还能赏你一个痛快，给你留具全尸。我呸！你害死我姐姐！今天就算我死，化成厉鬼也要生啖你的血肉，把你一并拖下这18层地狱！既然你这么急着见他，本官这就给你加上偏重，送你去江底团聚，上锁。大人，用这条锁得更死。准备好，享受这100米深的江底深渊吧。大人，数千斤黄金已全部交载入逃生小艇，随时可以起航了。好，天助我也！传令下去，清洗全船，把这艘主船给我彻底沉了。陆承渊，你带不走这些脏钱。带不带得走，不是你这个将死之人该操心的。这艘主船沉了，你就和这满江的死人一起，慢慢在江底看我享用这荣华富贵吧。怎么回事？封仓铁闸怎么落了？上面的人，快开闸！别喊了，是主控台直接锁死的，陆承轩就在上面，他把咱们的退路全断了。真被柳曦臣那坏女人说中了。他早背叛了王爷，现在还要把我们全船人沉江灭口！陆承渊，你这个背信弃义的东西！开门，放老子出去！老实点，滚进去！真是搞仗人势的，有种放下刀跟我单练！下辈子！两位姑娘，乖乖给河神当祭品吧。这破门从外面死锁了，水压太大，根本撞不开。小驼，水已经到肚子了。燕回和素月呢？他们在哪儿啊？别哭，不能把门哭开吗？省点力气。他们在主控台，一定会想办法停下机关的。蔡少棠，憋住气，咱们就是撑，也得撑到他们来开门。沈燕回，看看下面，那些金条已经在小艇上装好了。3年前你姐姐死在这儿，今天你死在这儿，这滔天的富贵，最后还是本官一人的。陆承渊，你带不走这些黄金，人在做，天在看。天在看，本官就是这艘船上的天。宁姑娘，这逆贼拼死保下的账本残卷就在这儿。你立了大功，本官带你走，但这鬼天气里火盆都点不着，这晦气玩意儿，你说怎么处置？大人，这等脏东西带上小艇，简直脏了您的手。用这千斤之力的金刚齿轮将它碾得粉碎，连同他们的底牌一起化为阿粉，最是痛快。哈哈哈哈，好，说得好，不愧是聪明人。反正你早晚都要死，我先不杀你，我要你亲眼看着我毁掉罪证，带着黄金离开。我要你看着这艘破船带着你们葬身海底。小谭、赵棠，拜托了，你们一定要听见。统统给我去死吧！什么？我的腿！
陆大人，风水轮流转，该是你了。你竟敢骗我！那里面怎么是火药？不要轻易玩火，3岁小孩都懂的道理。陆大人堂堂王府点选副使，怎么就不明白？你们偷了底仓的火药！答对了。还有一事要告知陆大人，我不姓宁，我姓白，前司级小练白锦是我父亲。我父亲死得不明不白，其中少不了陆大人的手笔吧？白锦，认不出仇家的女儿，真是危害。陆大人，睁大眼睛看清楚了，这才是真正的账册。你竟是白家女儿，难怪我总觉得面熟。哼，投诚是假，送火药是真，你们这出苦肉计好狠！闭嘴！你这不知死活的女人，还敢妄图破坏陆大人的逃生机关！小马，焦糖，拜托了，你们一定要听见！三短一长，是燕回的信号，他们动手了。什么暗号？看，燕回把家伙送进来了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就算你们拿到了账本又怎么样？机关已经被你们自己炸毁了，主船马上就要沉了，没有小艇，谁也走不了。你们全都要给老子陪葬！也该好好清算了。我哥的命，还有那些无辜女孩的命，今天就让陆成觉和他的伥鬼们一并还来吧！翠儿，我替你报仇了，谁也别想挡本小姐的路。我的命自己做主，来吧！小唐，闪开！都给本小姐回房房去吧！蠢货，一群没用的蠢货！你的底牌打光了，白锦啊，白大人当放开他，陆成渊，你跑不掉的！哈哈哈哈哈！跑？本官为什么要跑？来啊，你们这群下民不是挺有种吗？再往前走一步，本官现在就动手。拉着他一起跳下去。后退！都给我往后退！再往前一步！你们别逼我！砍断铁链！阿虎，给我把船开过来，快点！是。想带着黄金逃。翠儿的命，今天就拿你们的命来抵！啊！我的手！阿虎！这一脚，替我父亲和这船上的冤魂还你！饶命！白姑娘，我当年也是听命行事。听命行事，那我哥呢？我哥只是个搬货的苦力，他也碍了你的眼。求你们别杀我，黄金全归你们，只要你们带我上船。陆成渊，我爹白锦被灭口的时候，
是不是也曾这样求过你？我哥只是个卖力气的脚工，他求你给条生路的时候，你给过吗？翠儿才16岁，她一个忠心耿耿的婢女有什么错？你还我翠儿的命来！陆承渊，听见了吗？你劣迹斑斑，杀人如麻，这艘小艇可载不起你身上的血债。沈彦回，我是朝廷命官，你杀我是谋反，这不合规矩。你的规矩到头了。沈彦回，你不能！你送下去这么多新娘，河神都不满意，兴许是他们都不合规矩。那么今天这新娘就换你来当。小艇承重到极限了，快跳！崔上堂，把手给我，快跳！我不敢，我害怕。害怕？难道就等着淹死吗？快跳吧！大船要沉了，快砍断锁链！姓陆的，全船的冤魂，看着他！救我！救我！趴下，压住船身，别让浪打进来！是慢上来了，我们要死了吗？闭嘴，靠紧了，死不了！我们赢了，我活下来了。翠儿，你看见了吗？哥，咱们以后有数不完金子了。姐姐，我给你报仇了。从今天起，这天下我们自己掌舵。爹，姐姐，你们在哪儿？昨晚让你别出去，非得去，做噩梦了吧？你看，爹这不是回来了吗？张伯说，昨晚江里鬼伯要娶亲，要把你们都拖下水去当祭品。别听他们胡说，这江上根本没有什么鬼伯，更没有什么河神娶亲。那昨晚的大风大浪，还有张伯说的话，江上的狂风暴雨是天意，但那些神仙鬼怪不过是编出来吓唬人的。鬼神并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人心里的贪念和坏水。人心里的坏水？有些人会因为内心的恐惧和阴暗去伤害无辜的人。只要我们心怀坦荡，自己不怕，就没有任何鬼神能困住我们。对呀，只要咱们自己心里不虚，身子骨站得直，什么鬼怪也近不了身。来，张嘴，把粥吃了。哈哈哈哈！听你姐姐的话，多吃点。等燕回长大了，一定会成为最厉害的传把式，把那些装神弄鬼的坏人全都赶走。往那套纯净的百合鸳鸯桶面，银票在这儿，别挤啊！我先来的，给我拿那个9副龙凤镯，我出双倍价钱。各位客官，别挤，后面的排好队，按顺序排队，先到先得。崔大小姐，这账本都快被你用眼神主宰了，至于吗？以前在崔家，我只能盯着胭脂水府，如今这东街西街的地契全在我们手里，漏算1分钱，
本姑娘都睡不着觉。赵堂说的对，如今咱们自己管账，自然得一分一厘都清清楚楚。依我看，谁敢来咱们金楼找不痛快，我直接一斧子送他去跟陆承渊作伴。金陵盐商、淮安曹帮，最后一批换款全都结清了。从今天起，这条街所有的商铺、码头全部归我们做主。几个差点淹死的河神新娘，能把这江南最富庶的街给盘下来。说真的，不嫁进那规矩森严、吃人不吐骨头的王府也挺好，没那么多烦人的臭规矩。不是没有规矩，在这江南地界，我们就是规矩。